左军都督府第一时间就监听到了这个消息。现如今的左军都督府就是割据一方的藩王，虽然大层面还听从破亲会掌控，但私底下的小动作越来越多。对左军都督府来说，这几年靠着能源领域的产量瞒报，确实中饱私囊赚了不少，但赚钱这种事情是会上瘾的。左军都督府的大都督吴永镇每天睁开眼最大的动力就是今天又能为自己搞到多少钱。最近油价一路飙升，让吴永镇赚得盆满钵满。他就像是一个买了不断涨停板股票的股民，明明已经很赚了，但还是在不断期待下一个高峰。左军都督府的核心成员皆是他的亲人嫡系，自然与他的步调高度一致。当他们从瑞秋这里得知罗斯柴尔德家族马上还要借霍尔木兹海峡推高油价的时候，他们便立刻意识到机会来了。原油市场是全球最大的单一商品市场，原油价格一点点的上下波动，就能给某些人带来巨额财富，也能给某些人带去灭顶之灾。所以当这个价值万金的消息传到吴永镇耳中时，他除了兴奋之外，也立刻开始研究自己究竟应该怎么利用这个机会。最简单的办法就是先暂停页岩油出货，等价格起来之后再卖。这种操作没有杠杆，油价的上涨幅度乘以自己的总量，等于多少就是自己额外能赚多少，想象空间相对较小。要是稍微加点杠杆，可以在暂停出货的同时，先从美利坚一些石油经销商的手里买些现货订单，因为行情来得快，所以自己订单拿到手，甚至不需要实际对石油进行转运存储，就能逢高卖出再赚一笔，有点类似融券的做法。如果赌性再大一些，还可以把资金投入到期货市场，把杠杆拉满做多，这个利润率最高，10倍收益都有可能，但风险也极大。别看已经有了内幕消息，这种拉满杠杆的玩法依旧很危险，因为罗斯柴尔德家族如果想控制油价上涨，绝对不会一条线直接拉升油价，让油价一路高歌猛进。他们一定会像涨潮一样，潮水不断的又起又落，但总体再将价格推高。之所以要不断起落，就是要把车上那些体重不够、没扣安全带又想搭车的人甩下去，免得他们白白蹭了自己制造出来的行情。这种操作手法也很简单，罗斯柴尔德家族自己有充足的资金，所以对他们来说根本就没有爆仓的可能。他甚至能敢让自己在期货市场的浮亏超过 100%， 就像当年原油市场直接把油价干成负数一样。普通人、普通财阀在这种行情下早就爆仓了，但罗斯柴尔德家族根本不怕，他有的是钱来稳住自己的持仓，等别人全都爆掉之后再收割全场。如果有人上5倍杠杆，那只要暂时把原油价格砸下去 20%， 这个人就爆仓凉凉了。这种玩法类似背着氧气瓶拖所有人一起下水，等别人都淹死了，他再不紧不慢地浮上来。所以如果只是知道了油价会被罗斯柴尔德家族拉高，然后就贸然上杠杆杀进期货市场，那很有可能在跌宕起伏的行情里坚持不到云开雾散的那一天。罗斯柴尔德家族在金融市场一向都是超级巨鳄，他们的玩法向来都是吃大放小。如果自己想在期货市场跟着他们赚钱，那体量就必须很小，小到不会引起他们的关注，否则一旦被他们发现市场上还有想搭车赚大钱的，他们一定会先想办法把这些搭车的人吃掉。所以第三种办法就变得很鸡肋，投入大了风险高，风险小的话又没多大体量。思前想后，吴永镇决定用第二种方式，也就是保稳一些，不进期货市场，而是囤积自己产能的同时，
在线下用小杠杆多拿一些筹码在手，一旦价格起来，直接连自己的货一起清仓，快速赚一波差价，这样即便价格波动也没有爆仓的风险。于是吴永镇立刻找来他的心腹左军都督府佥事杜衡，吩咐他，杜衡，你去一趟盖地家族，跟瑞秋的妈妈见一面，你要跟他谈妥几件事情。杜衡立刻恭敬地说，大都督您请吩咐。吴永镇志得意满地微笑道，第一，让她跟她丈夫打个招呼，我们之前私下出货给他们的业务先暂停，过段时间再重新打开。第二，让她帮我们另一个公司壳子牵线，看看能不能从她丈夫的家族买一批现货原油，不过要跟他们说好，我可以先付全款，但暂时还不能交割，让他们先帮我们暂存10天，我可以适当支付一些仓储费用，10天之后我来做交割。霍尔木兹海峡的事态变化很快，今天和谈，明天打，明天打完后天谈，所以罗斯柴尔德家族要拉升油价，肯定会在10天之内达成目的。吴永镇心里很明白，虽然是战争，但这种战争里面根本没有什么所谓的胜败逻辑，有的只是操盘逻辑。操盘手永远不是为了把一只股票干退市，他只是希望这只股票能够沦为他的工具。他让股价涨，股价就涨；他让股价跌，股价就跌。这样他就能把这只股票设计成一台金融破碎机，再大的石头进来都要被打成粉身碎骨。眼下霍尔木兹海峡就是操控国际油价的破碎机，只要这台机器开起来，散户的钱在里面反复震荡，最后狗屁不剩。为了尽可能的把散户碾碎，行情的震荡频率一定会非常高，所以一次行情至多10天就到顶。杜衡不假思索地说，大都督放心，我一定把话传达到。吴永镇又提醒他道，对了，还有一件事，就是你告诉瑞秋的妈妈，瑞秋带回来的这个消息，一定不要让盖蒂家族的人知道，一旦他们知道了，我想借点筹码就没机会了。杜衡点点头，好的大都督，您放心。吴永康摆摆手，行了，去吧，早去早回，属下遵命。杜衡说完，真准备离开，吴永康忽然嫌弃一件事，他叫住杜衡说，对了，二长老这2天在哪里？